台湾言语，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今日来为各位介绍一句台湾谚语：忍气求财，积气消财。啊，这句谚语就是讲，咱一个人若拄到代志，你必须爱忍气，忍一口气，啊，退一步，海阔天空，财源滚滚来。但是相对你若是要兑换小块代志，啊，你忍袂掉，冲起来，你甲对方。真正的冤家相拍相台哦，安尼落不利是你家己，掺钱拢赚袂到，所以忍气求财，积气相台，这句谚语讲了相当有意思，提供给各位参考。最后送给各位一句台湾四句联：台湾法律真酷刑，故意出门照规定。拄到路盲拢牙签，政府是徛倒一边。感谢各位收看，再会。